阴天，在不开灯的房间。对啊，我负责粘贴纸的哈。傻瓜，我们都一样。你要当傻瓜？我要当傻瓜。那给我做多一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原子少年地球，我是子翔。我是祖安，我是幻君，我是文婷，我是 Summer 林嘉诚。开始游戏之前，有几个问题想问。一二三。因为幻君做什么事情都很浮夸，他小小的反应大概无限放大。什么意思？我要来喽！我要来喽！我要来喽！我觉得这个游戏蛮适合他的，我也觉得。这我想的歌单蛮多的，卡拉 OK 歌王，部落卡拉 OK。绝对不会是黄文婷，哈，绝对不会是，外号黄憨憨。我的话是王杰，一场游戏，一场游戏，一场梦。那只是一场游戏，一场梦。不要把残缺的爱留在这里。KTV 哦，你是吧？憨吧，够憨吧。哎，我想去 KTV， 我去过一次。那你都去哪里？我都去公园运动。我是蛋堡的石狮，没有没有节奏，很像在念经哎，还是你帮我敲我一下木鱼？那首诗写在十年前的某个凌晨十点，夜深工作时，你一个人的时间，安静的黑夜，该算今天或明天，卷起一个烟，面对路要披荆的期限，如果你忘记，为什么？我是别说没爱过吧。好，来。我们要唱的意思啊！别说没爱过，别说没有错，还是一列开往没有尽头的内疚。哇，其实真的很少听卓安唱歌，今天赚到了，你们赚到了。我的话就是那个吧，帅哥，帅，帅，帅，反差了我。我是蔡健雅的红色高跟鞋。你像我在被子里的束缚，却又像风中握不住。耶，好，一定是没有开嗓。那我们现在来开始玩这个游戏。好，那我们就照这两队分组喽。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啊！一二三。哈喽你好吗？哈喽你好吗？嗨！衷心感谢，哈哈，一分。从我们这边，哈哈，有小心机，Baby, 你说那是你最爱的颜色，对啦。哎，没有，可是这样通吗？通啊。最喜欢的颜色是你说那这是你最爱的颜色。他喜欢的颜色就是我喜欢的颜色。好啦，你不要硬凹了。玫瑰，玫瑰，啦啦啦啦啦。你那是恭喜啊，恭喜。玫瑰，玫瑰，啦啦啦啦啦。我送你红色玫瑰。你别拿一生的泪相对。好，我们这个让经纪人看电影。他刚刚的那个玫瑰，玫瑰我爱。你是狗屁啊！感谢让他们。他刚刚这样子，他唱错。刚不是有问一个问题，说谁胜负欲最强吗？他想想。大象，大象，你的鼻子怎么那么长？最欣赏对方的。你的眼睛要了我的命，像是黑龙斑布当陪你行。好啊，这给过，这给过，这给过。不出的旋律。我刚输了，下一次拍摄没有妆法吗？那个吧，来哦。恭喜呀、啊，恭喜，发呀发大财！耶、yeah, ，发大财！最讨厌下雨天了怎么办？我好想你。呼呼，你过啊！好，组长成功。那我们现在就看点数最多的嘛。好啊好啊。点数。
我很害怕。T.O.O.B.L.O. 哎，你很强，很强，你走了，你笑我了，不见舞台。哎，然后下次，哎，然后输了下次没有装备。在二班左岸的咖啡，手一杯，品尝你的美，留下唇。当艺人傻瓜，我们都一样。你要当傻瓜，我要当傻瓜。这个做多一点。哎、欸，我在得分哎！你刚刚在跟我那样讲话。我要唱歌。我已经揍你了。我要当傻瓜，我要当傻瓜。傻，觉得自己像。哥哥爸爸真伟大，哒哒哒哒哒，像哥哥一样。像哥哥，你有哥哥吗？我像哥哥啊，傻哥哥，哇，这游戏你们够认真。就像季节，阴天，再不开灯的房间。对呀、啊，我负责粘贴纸的哈。嗯，阴天是季节吗？阴天，爱上这夏天，许下小小的心愿，我决定爱你一万年。阴天，阴天啊。橘子汽水的香味飘在空气中。我你连三呢？这个算三颗啊？太多了，刺激一点，刺激一点好不好？是。好、啊，恭喜你们赢了。那这两个当娱乐了。好玩的。一胜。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。小鸟。小鸟是名词、啊。小鸟是名词。一胜。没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每天都喵喵喵喵喵。你最好是早上起来会学猫叫，我也会，我也会。来，你先叫一声。喵。算你的羞耻心过好不好？所以一起常常喵喵喵。我觉得很谢谢粉丝，让我们五位可以就是出道成团，没错，成为人气团的。对，希望下次能够再来这边。哎，你们下次是没有装法吗？对，很感谢刚刚可以听到嘉诚的喵喵。想要看更多我们的专访，请追踪 L Taiwan。拜拜拜拜拜拜，下次见。